第519集，一息，两息，三息，眨眼之间十息的时间过去了。无论是张凡、醉死道人、星兰仙子，乃至前方也正拼命赶来的驰援之人，皆是感觉这点时间既好像是转瞬即过，又恍若漫长无比。三方在接近，接近，再接近，究竟是先汇合到援兵，还是追兵抢先一步，在这电光火石之间的瞬间，没有人知道。长虹之速快到了极点，生死关头，张帆几乎逼出了自身和莫林的全部潜力，前方两个熟悉的面孔已经跃入了眼帘。恰在此时，一声不类兽吼，又不似鸟鸣，有点兽类之狂野，又有禽鼠之尖细的声音，恍若惊涛骇浪，轰然扑来，似要将长虹以及其中张凡三人都淹没其中。这种几乎要把人的肉体、神魂，甚至空间一起撕裂成粉碎的可怕声浪，却不曾让张凡等人有丝毫的惊恐，反而齐齐松了一口气下来。在刹那之前，这场你追我赶的生死急速终于有了结果，那个夜王终究还是慢了一步，现在正是其不甘失败的奋力一击。夜王前辈，有事可上我法相宗叙话，何必妄动无名呢？一个张凡熟悉无比的声音悠然响起，半知的却是与悠然语气大相径庭的爆裂黑炎。在一只遍体毁灭黑色金焰的燃烧凤凰赤鸣之下，仿佛要将那铺天盖地的声浪一起化作虚无。法相黑炎凤凰，这正是九天真人凤九岭，正是法相宗内实力仅在主九霄之下的元婴后期大高手凤九岭。紧跟在黑炎之后的，乃是一杆怒龙出海似的洞穿而出的长枪，长枪过处，无边的灵气汇聚，狂风呼啸作声，最终在大泽龙吟之中，长枪轰然崩溃，化作纠缠在一起的数十狂龙破空而出。狂龙真人同月，狂龙真人此人也是法相宗的元婴真人，也曾参加过浮空山聚会、白骨城一战，只是张凡与其不曾深交而已。灭世黑炎狂舞，狂龙出海怒吼，两大元婴真人的神通越过裹挟着张凡他们三人的长虹，拦截在那道湮灭一切的声浪之前。轰！洞穿天地的一声巨响，无论是凤九岭、狂龙真人，还是对面的夜王，三者所发的惊世一击，在彼此撞击湮灭之下，在轰鸣声中腾空而起，化作一个巨大的蘑菇云，阻隔双方。夜王隔着腾空而起的蘑菇云，将周遭渲染的如同末世一般的紊乱灵气风暴。张凡凝视着数百丈开外悬浮于空中的身影，从牙齿缝里蹦出了森冷至极的声音。此时放松下来，张凡只觉得浑身发软，只欲倒头欲睡啊。这种无边的疲惫感并非是身体的原因，而是内外俱疲，灵力枯竭，心力耗尽，差不多油尽灯枯了。最后时刻催动化红之术过猛，几乎把它榨干了过来。若是只有他一个人，敢在夜王追上来之前和凤九岭他们两人会合并不成问题，但是再带上醉死道人和星兰仙子就分外的吃力了。就差一点儿一息之隔，他就不得不自己接下那恐怖的一击了。若是如此，不死也得重伤，绝对没有第二个结果。这个夜王的可怕在先前的一击之中体现无疑，故此张凡虽然目光森冷，但却没有在马上与其决死一战的意思了。此人以一己之力同时接下了凤九岭和狂龙真人合力的一击，这般的实力绝对是惊世骇俗，张凡生平仅见的。除却化神境界长生大道中人之外，或许便是昔日刚刚脱困的血龙无望也当逊色此人一筹。
这到底是什么人？从凤九岭先前的那句夜王前辈就不难得知，这个所谓的夜王怕还是老一辈的高手，若非如此也不会这般的可怕，只是他搜尽了记忆也不曾想起有哪一个前辈高手以夜王为号。一边思索着，张凡一边举目望去，隔着漫天渐渐沉淀下来的烟尘盯视着那个险些就将其破入绝境的高手。轰轰轰，连绵不绝的轰鸣之声自凤九岭和狂龙真人带张凡拦下那一击之后就再也不曾停歇，在天地之间呼啸不止，其源头正是前方数百丈之外，那里一道白茫茫的光气浮空，恍若刺猬一般，又若初生的红日，万道白气四射，粒粒之声充斥天地。这是尘埃落定，烟消云散，眼前的一切渐渐清晰了起来，张凡的神色也随之变了。数百丈之外，一直延伸到他们的脚下，仿佛一道丑陋的疤痕烙印在大地上，地面上遍洒破碎到了极点，几如齑粉一般的碎木屑，地面上本身密密麻麻，如同小孩子嘴一般的裂痕遍布，无可计数，数百丈之间目之所及皆是，没有一寸土地能够例外。这般的景象就好像狂风化作了亿万的利刃，以绝大的耐心在地面上一遍一遍地来回拉过似的，完全无法想象这不过是一击所导致。到得了此时，张凡也终于知道对方的手段是什么了。声波，无孔不入，无形无质的声波。他自身的本命法宝东皇钟本来也有声波神通在其中，但是和眼前所表现出来的声波攻击相比，在镇压地水风火之上会有长处，可是在实质的攻击上却是堂乎其后了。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在数百丈开外，那团白蒙蒙的光辉悬浮在半空中，以他的脚下为中心，方圆数千丈内的地面上寸寸皲裂，并还在不停地蔓延而出，好像永无止境一般。不仅仅是大地，本来繁茂的树林此时也是面目全非了。方圆数千丈之内，所有的大树皆被破碎成了粉末，洋洋洒洒在空中运出了一片浑浊，就好像被搅浑了的水一样，使得一切都朦朦胧胧的。只有白光周围发出粒粒的风啸，向着四面八方散布的光气如龙卷风一般冲天而起，威势惊天，让人忽视不得。不用说，那些看似纤弱的光气，也就是造成这一切的元凶，也正是凝如实质、道道如利刃一般的恐怖声波。张凡将这一切收入眼底，在明确了对方的可怕之后，把目光集中到了白光的核心处。到得此时，那个带来无穷毁灭的追杀者连真容也不曾露于众人的面前，朦朦胧胧、恍恍惚惚、冲天龙卷风凝如实质的声波里，依稀间似有两只硕大无朋的雪白翅膀在微微地扇动着。这翅膀，张凡神色一动，仿佛把握到了什么。这对翅膀和寻常妖禽的翅膀不同，恍若皮包骨头一般，没有一根羽毛做点缀。蝙蝠，白蝙蝠，只有一种妖禽是这样的模样。想起此，张凡终于恍然大悟了过来。夜风蝙蝠，千山云梦峡中万妖祖庭一方的化形大妖夜风蝙蝠，在身陨之前身化亿万白蝙蝠，却还是为张凡所破，陨落当场，湮灭成了尘埃。在那个时候，其显化而出的其余的白蝙蝠并未化作灵气溃散，而是砰的一下化作声波，向着远方散播而去了。事出寻常必有妖，张凡当时就觉得不对劲儿，只是蚂蚁大妖姐儿还有自然拳分了他的心神，才没有放在心上。现在想来，应该是这夜风蝙蝠明知道自己难逃一死了，
最后的手段既有尽人事之意，也有隐藏报讯的含义在其中，只是让张凡忽略了过去。不过即使是注意到了，估计结果也没有什么不同，那明显是他们蝙蝠一族的某种神通和手段，除非早有准备，不然还是一样的结果，都会引来此人的。这是捅了马蜂窝了，杀了小的，引来老的了。张凡摇头苦笑啊，却是不曾想到，害他们三人生死时速亡命奔逃的，竟是不经意间种下的恶果。事情重来一次，他一样还是会下手，不过会万全再万全，绝对不会再引来这般恐怖的人物了。星兰仙子，这个蝙蝠到底是何根脚啊？张凡见得前方九天真人凤九岭还有狂龙真人犹自在和夜王对峙，连忙见缝插针的传音问道：万妖祖庭，三大万年妖王之一，夜王，白蝙蝠。星兰仙子的声音悠悠地传来：十万大山之中，妖兽无数，自有一方势力，名为万妖祖庭。既以万妖祖庭命名之，就可见其实力之强大了。这万妖祖庭不知存在了多少年，只是知道其至高无上者以万妖祖王自称。这一代万妖祖王有三个人，分别是夜王白蝙蝠、月王笑月苍狼、帝王大地黄龙。此三妖皆是万年老妖，晋升到化形境界皆有数千年之久，老而弥坚，修为精深，哪一个都是人间界的绝顶高手。十万大山能够成为妖兽乐园，哪怕是在无内忧外患之时，秦州也不曾对他们动手，便是因为这三个老怪物的存在。夜王白蝙蝠，其本体乃是太古一种白蝙蝠，世居十万大山，最擅长声波神通，飞行极速，更胜过声音的传播。此人也是三大万年老妖当中最常代表万妖祖庭出面的顶级强者，故此为星兰仙子等人所知。月王笑月苍狼也是上古妖兽，相传其有上古妖王之一的智狼王血统，乃是其留在人间界的后人，至于是否真的是这样，就是外人不所知道的了。帝王大地黄龙，此妖在三大妖王当中最为神秘，据说万年来足不踏出万妖祖庭一步，其地位又隐隐的在夜王和月王之上，为三妖之首。万年老妖竟然惹上了这种老怪物。张凡在摇头苦笑之余，也只能暗自庆幸了，好在出于谨慎发出了那道飞剑传书，不然的话今天怕是难以善了了。在星兰仙子与其介绍夜王根脚的时候，前方却是已经说僵了：凤九岭，你让是不让？一个无法用言语形容的声音，就好像是天风在域外吹过来似的，在众人的耳边响起。这些声音像活物一般停在耳中，凭空生出了一种似是蚯蚓在拼命地钻入泥土当中的感觉，并不停地透入神魂之中。让，笑话，客气点儿，称呼你声夜王前辈，不客气就叫你一声老蝙蝠，你又能如何？我法相宗是你万妖祖庭能指手画脚的吗？不知自量。好歹四位凤九岭所激怒了，夜王一声暴喝，始终不散的龙卷风终于猛地胀大了一圈，恐怖的威势扑面而来，恍若要把众人撕成碎片一般。姓凤的，你以为你是谁？楚九霄吗？当你执掌了周天星辰图，再来老夫面前张狂，今日不交出杀我孙儿的凶手，你们谁也别想离开。好像压抑着怒气，
夜王的声音中那种飘忽不定的感觉淡去，显得分外的深沉，好像大地也要为之压迫粉碎。凤九岭冷笑声声，却未反唇相讥，只是拿出一物在手中猛地攥紧。在他的身后，张凡等人的神色也沉凝了下来，若是真的要动手，定是一场苦战。若是张凡等人全胜之时，以武敌一，这个万年老妖绝对不敢放此狂言。但是现在就不同了，真要动起手来，胜负还真的是在两可之间。尤其是那白蝙蝠恐怖的速度，可以说是来去自如，他们没有便宜可占。夜王，万妖祖庭。张凡紧紧地握着拳头，将这两个名称深深地烙印入心里。老蝙蝠，你不要逼我发疯啊。恰在局势一触即发之时，浓郁的星光乍现，又一个熟悉的声音蓦然响起，煮九霄。熟悉的声音入耳，张凡神色一动，抬头望向空中，但见那片星光渐渐凝成了煮九霄的模样。煮九霄，狂风一至，本来已经倾泻过来的由声波汇合漫天尘埃所凝出的龙卷风也猛地顿了一下，在两只雪白的翅膀扇动之下重回了原状。夜王的声音中满是愤怒无比的声音，若非是见得其收敛的动作，简直让人以为他已经忍不住要悍然出手了。周天星辰图啊，周天星辰图。见得这一幕，张凡的眼中闪过了一抹复杂之色。凤九岭和煮九霄同为元婴后期的绝顶高手，只是因为执掌周天星辰图的缘故，煮九霄在这些绝顶高手的眼中地位明显不一样。论及修为，凤九岭未必就在夜王白蝙蝠之下多少，但是真打起来，他虽然自保有余，却未必能够护住精疲力竭的张凡等人，也不可能留下夜王，故此对方有恃无恐。可是煮九霄再出面就大不相同了，明知其远在万里之外，夜王也是下意识地收敛了一下。煮九霄，你敢来吗？老夫在此恭候大驾。夜王咆哮出声，无尽的声波风气向着四面八方席卷而出，千疮百孔的大地再次遭到了浩劫，满目疮痍，无一处完好。正是此时，方圆数千丈内的真实写照。谁也不知道夜王此言到底是恼羞成怒，还是色厉内荏。老蝙蝠，主某再说一遍，你不要逼我发疯。